在我们农村啊，初一十五都有这个拜菩萨的习惯，所以每个人家里的这个上席台都有这个一个香炉，这个香炉用的时间长了呀，就有这个香炉灰，但是这个香炉灰已经满了，是不能随便倒的。来看一下我老爸是怎么处理的吧，他每一个地方呢都有自己的这个处理方法，看一下你们的跟我们的是不是一样的。老爸准备了一张这个红纸啊，要把这个香炉灰装到这个红纸里面去，都是满的了，用了好久了，把命几久你能倒掉？能倒，能倒过，刚刚是用谁念掉？这个房子你们听说听说谁念掉的？也得就有盖头肥能倒过饭食。为了正确的倒这个香炉灰，我爸还特地打电话问了老师傅，这个讲究一点还是比较好的，是吧，念娃爸爸？弄一张这个红纸，感觉就比较有仪式感一点。差不多的吧，好，搞平一点啊。这个香炉灰其实好细腻的，稍微给你薄呀啊，不能掉出来啊，这个灰，这个灰千万不能掉到地上让人踩到。好，赶紧包起你，走。现在我们要去村里的这个小河边，把这个香炉灰撒下去，让它随着这个水流冲走，一定要去那种流水河啊。走了，前面拱桥就有一条河，从这里把这个灰撒下去，等会一会儿就冲走了。可能这就是叫做什么，福泽万户，是不是爸爸？可以倒啊，这样感觉就一下子突然有仪式感了，让它随着这个河流给飘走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跟我们一样的这样的一个习惯啊。好，做好了几位。